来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那这台是我们Honda GX 800，这台是喷射引擎的道路切割机，好，道路切割机，双缸，这个是双缸引擎，双缸，好，双缸。然后这个是电启动，电启动。啊，这个油桶是白铁油桶，白铁的油桶。啊，所以这是我们发动的话，这是空滤网，机油孔，机油孔。然后我们发动的话，它这个喷射引擎没有主风门的，直接电开关转动，再一次，好，这边油门，加油门。Honda GX 800道路切割机。